你好，我是郭文吉，欢迎收看中嘉新闻。大选过后，北台湾4县市再度召开合作交流平台，除了交通月票、减碳存折以及灾害联合抢救之外，针对大众所关切的虐童案，也推出儿童保护7+1政策，期盼中央和地方一起携手修补社区安全网。邀请4位市长，我们共同拿着凝聚特色的礼盒，看一下我们前方的摄影师。会议前，台北市长蒋万安、新北市长侯友宜、基隆市长谢国良及桃园市长张善政互赠伴手礼。历经1年的时间，基北北桃4县市合作交流平台再度召开。今年以气候变迁及调适为主题，设定8项合作方案。轮值主办的台北市长蒋万安说明相关合作成果。值得一提，在交通组，我们有减碳存折，这边也要非常谢谢我们4县市的交通局、捷运公司，大家共同开会讨论。所以届时我们4县市会在4月1号开始正式串接。台北市我们去年下半年开始实施上路之后，得到的反应跟成果非常好，所以我们希望把它扩大到4县市，刚好结合去年1200交通月票的相关运具。所以我们希望未来像台北市，我们结合悠游付，然后一打开，只要搭乘捷运、公车，使用 U-Bike， 累积里程数，就可以换算你累积减碳的这个数量。所以这些我认为都是跟市民朋友息息相关，而且能够确实达到我们对气候变迁之后相关因应及调适，希望逐步的达到2050净零碳排的目标。另外，今天的消防组我们也特别针对跨县市潜势灾害的通报机制。我想之前不管是大火、浓烟飘至台北市，我们即刻的改善了 SOP， 建立了更完善的机制。配合净零排碳的会议主题，基隆市长谢国良也宣布最新的基隆电动机车方案，将扩大适用对象并增加补助额度。基隆市为了推动电动机车的使用率，促进净零碳排的转型，我们宣布从3月29号起，基隆市政府加码补助电动机车方案，不仅让青年朋友免费的把电动机车骑回家，更寄出月资费最低只要0元，汰旧换新更可以领取1万元的奖励金。机车是我们台湾民众最习惯也是最熟悉的运具，当然为了要达成净零碳排的生活方式，在大众绿色交通的建制上，我们也会努力的来加速，让基隆市可以成为净零碳排的典范。桃园市长张善政则肯定基北北桃4县市合作交流平台的做法，他也以桃园市政府运用人工智慧数位治理解决工地扬尘的创新做法，透过平台将让政策效果加成。在这个大规模工地，大风吹过来扬尘很严重的时候，我们可不可以用人工智慧的方式来进行洒水？我们用这个空气的侦测和这个影像侦测，在第3行下就做了一个自动洒水。如果说扬尘比较严重的时候，自动洒水，扬尘马上就会被压抑住。我们在这些发展过程里面，把这些数位治理、数位工具的创意，能够想出来的时候，我们也觉得说，我们这个是可以贡献到我们其他几个城市的。换句话说，我们在这交流平台上面，每一个城市在某一个项目上面，如果有一个创意，我觉得这个平台马上可以把这个创意的效果乘以4，放大4倍。另外一方面，过去的经验，如果说可以彼此借鉴的，马上可以透过这平台扩散出去。新北市长侯友宜则提出，包括环状线、基隆捷运及桃园捷运橘线等跨县市捷运案，强调新北市将负起责任，让北台4县市民众都能享有快速便捷的交通服务。我们跟台北市一直合作的万大综合线、新北的士林线，
们目前包括南环、北环，陆续的开工。这个重要的路网，未来还有民生系统线，我们跟台北市的合作，我们预计到3月底就会把中规报出去。不但是这个样子，我也看到基隆捷运，我们跟谢市长、跟台北市大家一起合作。基隆捷运行政院多次跟我们3个市长接触，那接触以后，新北市会承担起责任，不但承担起责任，会在先期的规划设计当中，慢慢的陆续的展开。希望基隆捷运我们能够快速大家一起合作，把它建立完成。不然这样子，我们跟桃园市张市长，我们的三鶯线拉到桃园拔德这一段，在3月1号，交通部已经核定，要报到行政院来同意。那新北市也会跟桃园合作，新北市会承担起兴建的责任。另外，针对近日引起大众关切的虐童案，强调没有人是局外人的台北市长蒋万安特别透过这项市县市交流平台会议，提出儿童保护7+1政策。我们包括新北、桃园、基隆共同的支持，大家也会全力的4县市共同来推动7+1守护计划，包括我们共访机制，包括全日托儿童的守护，也就是增加访视的频率。那另一方面，我们对于出养后、收养前、中继安置由保姆收托，保姆的各项要求标准要比照这样家庭。另外也建立优质保姆家长推荐平台。我想这些我们在7+1计划，大家共同努力，也会全力的来推动。这项强化修补社会安全网的政策，也获得基隆、桃园及新北市3市市长大力支持。由北市府提出的7+1方案，我们非常的认同。基隆市也有非常多的保姆，未来需要做优良的评鉴，必须要关怀这些保姆的身心状态，希望能够再让他们可以跟孩子更有爱心跟耐心。这也经过需要未来的一个训练，这些都是在我们今天的7+1方案里面的内容。那我们会按照今天的会议结论，积极落实，未来让孩子的照顾，我们会把它做得更好。在最近这个深坑那边的大火，污染、跨境的污染，还有这个虐童事件，这些突发事件，我想台北跟新北在里面都学到非常宝贵的经验。这宝贵的经验也透过这个平台，扩散出来，让我们能够未雨绸缪。我想这个不管这些事件已经过去了，但是我觉得最重要是从里面学到宝贵的经验，让将来如果再有突发事件的时候，我们可以有非常万全的准备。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宝贵的交流平台，我们也非常珍惜这些经验啊。台北市已经拟了一个7+1守护计划，我们大家竭力及北桃共同的支持。那其中有关3方共访机制，强化我们的社工的访视以及危险的辨识能力，这个非常的重要。那这样的一个合作的经验，我相信我们会跟中央做好充分的沟通跟讨论，尤其在服务面跟法制面，能够把有所不足的地方把它做得更完备。这是我们一致性的一个态度。4位市长也期盼从基北北桃4县市开始做起，面对问题解决问题，并与中央一起携手合作，不让这样的悲剧憾事再度发生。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除了儿童保护引发关注以外，其实身障者的家庭在照顾方面也需要大众的关心。其中，乐活集团在台南以公益为出发点，目前已经投入5间社区型日照机构。接着就一起来看他们针对身障者个别化的服务成果，着实让家长深深的感动。
位在归仁很不醒目的街上所成立的身障者日间照顾机构，不过他们的服务却很不简单，因为每一天社工和照顾人员除了要准备餐点，还要安排各种不同的训练课程，甚至是针对每一位学员个别化完整的服务计划。以狱中而言，别看他依照服务员的引导动作还很熟练，其实原本家里的人说什么他都不会配合，也是医学上所认定的固着行为，让家长相当头痛。不过在这儿不到2年，进步成长的幅度让身为父亲的文化里长相当感动。互阮家长最大的感想就是讲改变非常多。因为较早伫厝，若你甲叫吼，拢不理不睬，拢袂甲你应。即卖甲叫会甲咱应。啊，若叫伊创啥物代志吼，较早拢毋甲你用就对啦。即卖啦吼，若叫伊创啥货，拢会去做。吼，伫遮住来遮了后，互阮家长的感想就是讲进步真正非常大。因为因遮迄个社工。哦，啊是讲因的助攻，啊是因的社服，因内底工作人员哦，真正足耐心、足用心地为遮囡仔。除了狱中的成长值得分享，还有脑性麻痹的伯清，在不断训练加强下肢的肌力之后，也从原本驼着身躯，现在腰杆已经可以挺直，相对也比较自信。让他们能够逐渐的去适应社区的生活，那他们能力有办法逐渐的去提升。那但我们不能够说硬性要求说，他们一定能够跟我们一般社区大众都一模一样。但是我觉得他们的努力应该是要被看见的。确实，机构除了让个案在社区当中提升生活技能和自我价值，也扭转一般人的刻板印象，甚至要替这群身障者争取圆梦计划，盼望得到更多社会支持的力量。每一个人一点点的爱心，都能够汇集成守护他们最坚强的后盾跟力量。其实他们的梦想并不大，也很渺小，但是用我们的心力，也能够支持他们完成他们心目中的愿望。来，热火太阳花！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透过报道，在关心身障和弱势孩童的同时，六都第一座原住民文化学习中心也在新北市大同国小启用。启用仪式以阿美族传统的祭典来进行，相当的热闹，期盼让学生学习尊重不同文化。在原民小朋友带来精彩的舞蹈中，为大同国小原住民文化学习教室启用揭开序幕。接着，并且邀请到阿美族的头目以传统技艺祈福，希望学生都能有好的学习成果。现场包括教育局长张明文、新北市议员苏锦雄、马健以及多位贵宾也一起和小朋友倒麻糬，庆祝新居落成。张明文表示，新北市原住民学生多达10000人，但多数的原住民孩子身处在都会区，缺乏足以学习沉浸式的环境，因此新北市致力推展都会区的原住民族教育，落实全民原教。那我们这一次也特别能够设立六都第一个我们都会型的原住民的学习场域，就是希望说我们要从小扎根。我们新北市议会所有的原住民的议员都非常的关心，怎么样让我们的下一代原住民的文化可以在中小学扎根，甚至是发扬光大能够让更多人对于过去的历史的认同，而且进而产生更多的自信，能够将这样一个文化之美发扬光大，甚至能够让更多人了解。那这样的一个场域，可以让孩子实际的感受到实体的文化的一个传承。那透过我们地方社区的头目跟耆老的相关的一个正确的文化的一个带领，可以让孩子可以正确的认识文化的一个意义跟价值。校长高炯奇表示，
大同国小是新北市原住民特色学校，学校虽然位在都会地区，但积极发展原住民族教育。未来原住民文化学习教室也将和学校的校定课程结合，相信丰富的课程能够让原民文化深植学生心中。那我们希望说，透过文化学习，包含这个场域，我们有包含的编织，原住民的舞蹈，那另外原住民的乐器，那还有原住民甚至饮食的部分，包含倒麻糬的部分，在这个场域，因为整个空间有原住民的一个文化跟它的设计在，相信孩子在这样的学习，加上老师有系统的课程介绍的设计跟教学，孩子在这个部分，相信未来学习成效会更好，让族群他们共荣共享。这个场域是属于全校孩子他们共同使用，所以未来一般的老师我们会邀请他们带着孩子来这边共同学习。教育局表示，新北市推动全民原教不遗余力。1年挹注于原民相关事务的经费超过4500万元，除了向教育部争取原住民族文化学习场域的设置，也透过教育的力量，积极扎根原住民族语言和文化。记者赵世渊新北采访报道。高雄一间百货购物商场今年新设了一台贩卖机，里头卖的居然全是国外厂牌的金条、金币等等，成为台湾首次引进的黄金贩卖机，吸引不少民众的眼光，连带也引起热烈讨论。来到高雄的这家百货公司里，贩卖机卖的竟然不是一般的饮料或是饼干零食，卖的居然是黄金。这个大概几克？虽然只是一片薄薄的黄金，但这可是货真价实，价格要1000多元。机台上方还设有监视器，因为这一台黄金贩卖机里头贩售的品项全是高价的真金白银，民众可以选取想要的品项，透过信用卡感应就能够购买。所以不会排斥在这种贩卖机买黄金？不会啊，不会，对啊，蛮新奇的，因为我知道大陆有这种东西啊，台湾是第一次看到。不少民众对于黄金贩卖机感到相当新奇，因为透过贩卖机买黄金还真是种超新鲜的体验。但是因为单价真的很高，民众的疑虑大多是价格的问题。毕竟要让逛街的民众看到贩卖机就掏钱买黄金，价格和商品真的很重要。价钱吧，对啊，看价钱，如果价钱如果跟外面一样，差不了多少，可以啊。因为这个不会卖假的啦，但我觉得它的价钱应该会比我们。应该都比外面还贵啊！你去买1、2金条什么之类的，应该价钱会高一点吧？这个价差其实跟我们银楼上面来讲还是偏高一点点，因为毕竟它还有5%的税，还有在一些贩卖机，但是它的便利性是属于一个比较噱头、比较新进的。全台首创的黄金贩卖机，今年才进驻百货公司，1个月就有20多万元的业绩，可见市场接受度相当不错。因为是透过电子贩卖机购买黄金，过程超方便，而且价格还会随着国际金价随时调整。我们的销售方式跟传统银楼不一样的部分是，传统银楼通常都是1天1个价，那我们的售价都是会随着国际的牌价跟汇率做即时的浮动的。这一点的话，在贩卖机贩售商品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我们贩卖机上面的商品也是会随着金价的波动，然后去做售价的调整。以往买卖黄金都必须亲自走一趟银楼，不过随着金价越来越高，科技越来越便利，黄金不再是银楼的专利，只是要如何能够让民众在自动贩卖机买得安心，就要看业者如何推广行销。记者高雄综合报道。接下来将镜头转到台南，为中西区5条港里有30位长辈来到中嘉宽屏双子星摄影棚参访，除了认识电视台幕后工作和媒体识读的观念，同时也让他们体验一日主播，让长辈们直呼好新鲜。长辈们仔细听讲师介绍摄影棚，学习如何操作摄影机。接下来实际体验。3、2、1 ，OK。请问你贵姓？我姓蔡。姓蔡哈，你已经退休了？当然退休了。一问一答，新闻采访有模有样，拍起来的效果也非常专业。这群来自5条港里的长辈来到中嘉宽屏双子星的摄影棚，一个个都相当兴奋。大家好，我是苏文川，欢迎收看3月6日星期三的台南在地新闻。坐上主播台，体验报新闻的感觉，平常只能在电视上看到，
现在能亲自体验非常难得，长辈们都把握机会了解媒体产业的幕后运作。每一项拢好算，主播有主播的伊的迄个排场啊，佮另外就是我那翕相的嘛有翕相伊的技术。今仔日呢，互我体会着讲，做主播，吼，然后就是遐尼啊有迄个感觉，啊，然后佮互咱有一个表现的机会。我相信这是因遮侪年来伫电视顶看的，绝对毋捌来过到现场来看这个物件。今仔大家拢足踊跃，踊跃来参与这个活动。其实互咱的长辈会当去体会到拍片的辛苦，拍片的物件到底生做啥款。在了解电视台的同时，中嘉宽频三港网双子星总经理陈建春也提醒长辈要学会媒体识读。市面上有一寡有出国的迄种建议大家听听，因为做这种假讯息，你伫电视上选举的时候，你伫个做成大家顾虑，而且还有一寡。虽然只有半天的时间参访，但让长辈们收获满满。没事，多的是。记者杨收怀他的报道。台湾民间习俗认为岁数逢九要低调过生日，以免厄运缠身。然而在桃园马祖的移民却传承马祖灌酒仪式。也就是农历正月29号当天，由儿女热闹喜气地为岁数逢九的长辈来做寿，十分特别。去帮我爸爸去立先生灌公，出发喽！挑起扁担，桃园马祖移民刘美珠和其他姐妹跟女儿们浩浩荡荡挑着10样寿礼来到父亲家，热闹为他庆祝89岁生日。在地民间文史团体唐马书房日前来到八德瑞发社区的桃园马祖移民刘美珠家中，记录和台湾民间习俗不同的马祖灌酒仪式。原来马祖人在农历正月29号当天，只要有亲戚长辈岁数逢九，就会由女儿准备10样饱含吉祥寓意的礼品，亲自挑担送到长辈家中，并由儿子准备寿宴来接待，共同热闹为长辈祝寿，展现子女孝心。因此，即便移民来到台湾，刘美珠也决心传承这项习俗。她感谢姐妹和女儿们从各地赶来共襄盛举，而当天的寿星也是马祖牛角村末代村长刘全利。看到子女久违齐聚一堂，也感到相当开心，并想起过往在马祖做灌酒的回忆。那我家有6个姐妹。有的住马祖，有的住台湾，好，都很感谢我妹妹们，都很配合，爸爸妈妈也非常的高兴，只是怕我们麻烦，所以一直说不用。可是我们觉得爸爸到89岁，是一个很好的岁数，我们希望他经由我们给他灌沟，然后呢，爸爸可以活到100多岁，很久没挑了，真的很重，可能明天肩膀会酸，可是很乐意，大家都很乐意。对啊，今天人那么多了，都来祝福啊，很开心，村长一定很高兴。然后你看，我们也来看你啊。对呀。那以前在马祖有做过？对。那时候也是不是走很远？啊？走很远吗？走不远，也不一定。不一定，个人的住的地方也不一定啊。其中，作为桃园马祖移民第3代的曹诗颖，也分享自己参与的心得。看到透过仪式凝聚起的家族情感，以及长辈的开心笑脸，觉得很感动，也很有意义。因此，先前也拉着另一半和子女，向妈妈学习灌酒仪式来为爸爸做寿。一方面传承马祖原乡文化，一方面也真心向家人献上祝福。为什么要做这个活动？刚开始会这样子觉得，可是当你挑起担子来，或者说看这个准备的过程之中，会觉得说其实也是蛮感动的，就是自己的妈妈、自己的家人这么有心的要去做这件事情，那我们自己身为马祖人的后代，怎么可以不参与呢？对，所以其实是觉得蛮有意义，然后也蛮感动的一个活动，对。
那实际上，我妈妈之前在我爸爸在就是过寿的时候，也有特别跟我们讲这个意涵，对，那希望就是说，真的能够带给长辈，然后就是帮他们尽一点孝心，然后也借由这个活动，然后帮他们祝他们身体健康这样子，对，然后所以是非常的开心能够参与这样子的活动。当天前来记录的桃马书坊学员，或用纸笔，或用相机，或用录影来记录当天整场仪式。他们也分享自己的观察，认为这和台湾常见的民间习俗要低调度过岁数逢9的生日，以免坏运产生的想法很不同，反倒是借此凝聚了家族情谊，让他们感到很新奇。希望透过记录分享给更多人认识。我身为一个记录观察者，从旁边看这一个活动，我觉得是蛮有意义的，而且我觉得是一件值得传承的一件事情。所以或许说一个人做反而会觉得怪怪的，然后一群人做反而会觉得是蛮特别的一件事情，而且又可以凝聚家人之间的一些感情跟情感。然后其实是蛮感动的。这是第一次参加灌酒的活动，其实还蛮特别的。就是过去，因为我家是闽南人，然后逢酒基本上就是跳过不庆祝，然后看到马主人对这件事情特别重视，其实还蛮特别的。然后也可以看到，就是他们大家庭的关系其实非常紧密，然后感到非常温馨。然后其实这是对我这种小家庭的家族来说，其实是蛮特别的体验，这样子。许多传统习俗随着时代演进已逐渐简化或是消逝，但其实重点并不在繁杂的仪式，而是张罗这些仪式背后所蕴含的精神和意义。比如马祖的灌酒仪式，便是藉由跳蛋献寿礼，让家人有齐聚一堂庆祝的机会。桃马书坊团队也表示，会继续透过 IG 和脸书社团来分享所记录的故事，带更多人看见独特的桃园马祖移民文化观点。记者绿婷台湾报道。一年度在阳明山竹子湖的海芋季，今年选在白色情人节浪漫开幕。除了有全台最大的白色与海田以外，还推出由花农亲手打造的海芋地景艺术，充满复古及童趣。而且今年海芋因为天候开花时间提早，所以想要欣赏整片白色花海，游客得把握机会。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产业发展局长陈居安与北投区农会理事长开心的与花田中采花的小朋友合影。这里是阳明山竹子湖，拥有全台最大且唯一的白色海芋田。每年的重头戏活动竹子湖海芋季，今年特别选在3月14号正式起跑，邀请民众一起来见证浪漫白色情人节。那我们知道今天开始啊，整个的竹子湖都会非常的漂亮，尤其呢，竹子湖是我们唯一全台湾最大纯白色的海芋田。这个纯白色真的是我们很独有的特色。所以呢，在白色海芋田，其实我自己本身，不管在什么角色，我都很喜欢来，因为它给我们感觉就是很平静、很纯净、很幸福、很浪漫。所以呢，在这段时间一直到4月18号，都欢迎大家呼朋引伴，好不好？一起来这边来欣赏美丽的美景。清新挺拔的丽屿水田中，纯白的海域吸引许多游客前来拍照打卡，直说真的太美了。今年花况不错，而且天气很好，对，然后很美。翠绿与纯白相间的花海，让整个竹子湖充满了春天的气息。大朵的海芋更令人赏心悦目。花农表示，今年因为冷热交替频繁的气候因素，海芋花开得较早，目前已逐渐进入盛开期。气候其实跟往年比起来，可能早一点回暖，所以今年花况其实算还 OK， 只是开花的时间比较提早而已。那相对的，可能花季结束时间会稍微早一点点，但整体而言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紧张紧张哦，左边吗？左边吗？左边 H 是告白成功哇！除了赏花外，由花农们亲手打造的海芋地景花艺也颇值得一看。不管是花田跷跷板、造型棒棒糖、发条四驱车等，都充满了复古与童趣，为整个海芋季活动增添风采。
花田跷跷板，没错，还有造型棒棒糖哦，大家很爱吃棒棒糖，没错，都在里面。还会有呢，小时候有的叫做发条四驱车哦，你们有看过吗？啊，有看过跟我一样有年纪的，小朋友可能有点难。还有大型的什么积木啦，大型的竹蜻蜓啦，哦，大型的木偶啦，反正就是很多很多，所以大家就记得要好好的去品味一下。为了增加农民展售机会，清明年假将举办竹子湖在地市集、八岛干妈店，还与知名冰棒业者合作，在各农园推出花季农园限定水果冰棒。另外，在信义 ATT 佛放花博农民市集及新北投车站也会有花季造型胖卡宣传咖啡车，现场打卡就送限量海芋图案咖啡，邀请民众上山赏海芋花。我们都知道阳明山上人文是非常强的，没错，所以我们有很多是人文的走读，了解我们地方的历史，这很重要。再来呢，我们还会有在清明时节、清明假期会有所谓的八岛干妈店，会有很多好吃好玩的活动。所以呢，清明假期如果有朋友的中南部，欢迎来到台北，来到我们这边来过这样的一个我们的一个假期。面积达96公顷的竹子湖休闲农业园区是台北市最大的休闲农业区，除了传统农业，更能提供游客丰富多样化的休闲游憩活动，邀请大家上山来趟赏花、西游、走读、野宴之旅，深度体验竹子湖之美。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黄色小鸭重返高雄港，见证了高雄10年来的蜕变，而且市港合一也可以说是改变的契机，带动了观光文创、邮轮以及会展产业的发展。而小鸭离开以后，高雄也将形塑自己的 IP， 吸引更多人关注高雄的发展。2024年的2只黄色小鸭吸引900万人次观看，让高雄成功打响新春第一炮。其中20年前的市港合作，打开高雄港高耸的围墙，以及亚湾区的5大建设，才让小鸭四周围被高雄港的美丽建筑包围，增添小鸭的可看性。不只是900万人潮跟140亿的商机，那我们在周边的旅宿，在过年期间甚至达到90%到满房，那平均是有80%以上是满房的。那我们也根据相关的统计可以发现，大概40%以上都是外县市的民众，在过年期间则是50%。那么在爱河湾里面也有台湾港务公司，就是我们主政的这个游艇码头。好，现在是台湾第一个5G 好以5G IoT 打造的这个游艇码头，那也是由土开公司来负责招商，好，也带动了整个爱河湾好游艇码头爱河湾区的一个样貌，所以这次也展现在大家的这个眼前。不然以前高雄市跟高雄港是有围墙围开的哦，那一般市民呢要看到整个高雄市的海景海港边的话呢，其实是非常不容易。而这个在浴缸里陪伴幼儿洗澡的黄色小鸭，有着世界各国人士的共同记忆，才能够引起这么大的旋风。而小鸭走后，市府观光局也在思索，要将高雄人都认识的观光大使高雄熊再提升，成为高雄独特的城市 IP， 走向国际行销台湾。进到高雄就看到高雄熊，看到高雄熊就想到高雄，那甚至是变成一种风潮，例如说会抱着高雄熊到高雄的各个景点去打卡，它出没在高雄，其实可以从一个 IP 衍生出非常多很有趣、很有创意的活动，而这个创意不见得是要由政府而下，而甚至是可以由民间而生。那此外，其实我们在一些风景区也可以看到这个高雄熊的这个 FRP 的装置艺术。那同时，我们也开放授权使用，就是只要公家机关或者是甚至民间的这些产品，如果对于高雄城市行销有帮助的，我们都开放授权使用。那目前我们也即将在今年的上半年帮高雄熊做一个发表会，那敬请期待。而曾是世界第3大货柜港的高雄港仍保有航运功能，除了扩建深海码头增加货柜的吞吐量之外，旧码头也变身邮轮和游艇码头，持续发挥港口客货运的服务，人货畅其流。
有一些 Fun Pass， 就高雄好玩卡，让这个邮轮客他一下到高雄，踏进高雄的市区，他马上可以透过这个高雄的 Fun Pass， 知道怎么玩，怎么去搭乘相关的大众运输，包括说在地的我们高雄人或是来高雄观光，也可以以高雄旅运中心本身的这些商业设施包括它那个平台上面去，不管是用餐饮或者是听音乐，或者是观赏我们这个高雄港的景色，都是一个很棒的亮点。那么旁边还有一个21号码头紧邻星光公园的部分。那么我们的招商目标当然就是以企业总部啦，然后串联到5G IoT 的这些企业总部，或者是这个医疗院所，也可以做成这个旅馆商用旅馆的部分，对接相关的会展的产业。因为即使是像我们前面讲说，观光非常好，可以带来非常多游客，但是呢，观光也有一些不可避免你要去面对的一个问题，比如说重大疾病的一个问题。黄色小鸭走后，高雄人将在市港合作之下，持续开发高雄港区的土地，让各种产业进驻。未来也将会有自己的神社 IP， 让各国人士疯狂，创造高雄另一个高峰。记者王仲凯、赖昌邦高雄报道。由台南市南区昆生洗漱湾里共同举办的昆洗湾活动，今年南区区公所结合地方文化和产业体验，规划了许多美食和游程，加上台南400以及洗漱万皇宫12年一次的建教，所以还融入龟教的祭典，有敲钟祈福、送平安龟糕点，欢迎民众踊跃参加。由南区公所举办乐活昆洗湾活动，今年迈入第15年，轮流在昆生、洗漱与湾里地区举办。今年刚好在洗漱地区，加上万皇宫12年一次三朝王教大典，以及台南建成400年历史，今年活动更融入龟教祭典，有敲钟祈福、送平安龟糕点，以及庙方赞助超值优惠的办桌料理。今年昆洗湾活动已经迈入第15年，那今年的主场主要是在我们的洗漱，那适逢台南400年，所以我们今年的活动又把台南400结合进来。那除了原有的主场那边有一些丰富的表演节目以外，那我们也利用小旅行、轻旅行来做一个3地的一个串联。那今年我们又特别配合台南400，提供了400只的平安龟，在每天，应该是说23号、24号2天下午的3点，我们有一个祈福敲钟送平安龟的一个活动，欢迎市民朋友一起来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今年由喜寿万隆宫，由喜寿万隆宫来做主场的，多配合着咱万隆宫台南400年万隆宫驾新年，这个0年的做笑。阮这个主场的风味餐特别是用12档做一颗石多优待，5000块优待1200块，3800为迄个优惠价格。我相信大家都踊跃来参与这个今年3月23、24的这个。个昆洗湾的活动，24风味餐由阮大庙伫大庙头前来，规个活动拢伫大庙进行，这个头前来做个农产品特展摊位特区，拢伫遐。昆洗湾活动由地方团体投入，结合地方文化与产业体验，不但活动充满深度与趣味感，而且透过形象的包装与创意游程，市长黄伟哲在宣传记者会上也呼吁民众千万不要错过。澎湖有外婆湾，外婆的澎湖湾，但是我们台南有昆洗湾。事实上，不仅是好吃、好抓、好玩，那还有很多小朋友的亲子活动。那所以昆生洗漱跟湾里实在是好吃、好玩、好逛那好买的一个好地方。我们希望说，这15年不仅是形成一个传统，更要出现很多的新的创新。所以我们有这个陶艺展，还有很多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的这个亲子活动都会在这里展开。所以23、24欢迎大家一起来，而且一定要来。3月23、24昆洗湾等你来哦。看到这摆满整桌的风味料理以及地方创意商品，2024乐活昆洗湾活动将于3月23、24两天在洗漱万皇宫广场举行。想要品尝风味餐的民众，可以向南区公所报名。
每桌优惠价3800元，限量100桌。记者林根台南报道。因为有民众发现基隆外木山有神似海龟的岩石，把照片贴上社群网站，短短2天就吸引2万人按赞，陆续吸引不少人前往观看石龟，也让人不得不赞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碧海蓝天，阳光普照，海风徐徐，让人觉得好舒爽。但有民众发现，岩石中似乎看到有只乌龟慵懒地在岸上晒太阳。石龟眼睛半开，趴在石头上，像极了刚上岸的乌龟，让人不得不赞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哦，那个像吗？是蛮像的。真是。有没有像一只大海龟的头？有，会不会觉得大自然的这个力很神奇哈？有看过橡皮岩就垮掉啦，断掉啦，还有那个海豹石啊，很多啦。你这野泳那边也很多啊。对，会不会觉得很厉害？当然了。地点就在基隆外木山一带，被网友发现，把照片贴上社群媒体。短短2天时间，就累积了2万人按赞。网友说：“真的太像。”这是真人，是他头型很像啊。对啊。眼睛也很像。北部比较著名，就现在目前断掉的象鼻叶。所以这个还是第一次新发现啊。不过有民众倒觉得很像蜥蜴，也有人像双手在地上的大猩猩。但不管如何，大家发挥了想象力。基隆及北海岸一带因为海风强劲，处处可见海蚀和风化形成的地形。这些大自然的创作，也让北海岸一带宛如一座石雕动物园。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2024台南建成400年，也让台北与台南的远东香格里拉饭店首次联手，以顶级食材和精湛的厨艺，把台南乌鱼子、虱目鱼等等特产入菜，推出美食的盛会，令人惊艳。没有，你太香了，他把餐整入去了。香菇与葱段加上 XO 酱炒香，倒入用鱼头熬成汤汁，再摆上珍贵食材黄鱼、花椒细骨烹调，将汤汁倒进有龙胆石斑的砂锅中慢火熬煮。起锅前沿着锅盖倒上一杯绍兴酒提香。如此，这道工序繁琐、食材讲究的 XO 酱花椒龙胆包就能上桌啦。这道菜是3月7号到3月17期间限定而已哦。年纪轻轻却有着17年料理经验的廖敬辉，过去曾在新加坡米其林1星餐厅下工担任副主厨。因为创新菜色以及他的好手艺，在2022年被台北远东香格里拉延揽为主厨。来台后，在短短时间内就开发出30道创新粤菜，其中这道 XO 酱花椒龙胆包就是最悦之享双厨连奏其中的一道菜肴。这一道就是荣获今年的那个500盘的那个料理，是它就是会有一个红烧的概念，可是我会增加了一些 XO 酱，还有一些海味，就是花椒，去融合整体的口感，吃起来有不同的层次。双厨连奏的另一位大师，就是台南远东香格里拉醉月楼的许忠贤主厨。为了这次的活动，特别运用台南在地食材，开发出这道剁椒西瓜棉虱目鱼肚。做菜它不会做这样，大部分是用青沙白鱼刀，可是我们就会用我们上海做菜的手法去给它改变，就放一些西瓜棉啊，我们上海浓汤啊，还有自己做的剁椒去把它呈现一样的创意菜。它吃起来就会酸酸辣辣的，很开胃，跟一般的做法都不一样。醉月之享双厨联奏，结合南北香格里拉2位主厨的拿手料理，推出期间限定8道创意菜色。3月7日至3月17，由台南场率先开卖。
双厨联售的美食活动，是结合我们的上海菜以及我们的粤菜，有邀请到的就是我们的特别邀请我们台北远东香格里拉香宫的廖庆辉中餐行政主厨特别南下，以我们的醉月楼的中餐主厨许忠贤主厨共同以台南在地的食材推出季节性的限定的一个菜色哦。那这8道菜的话，期间限定由台南首先出发。除了台南这场，台北香格里拉自20日起至3月底，同样也有醉月之享双厨联奏的活动，让北部的饕客也能够品尝到2位主厨联手推出的创意美食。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高雄车站工程又迈出了一大步，全站79座的钢构花柱已经全部就位，撑起了高达1万多公吨的云顶天棚。市府表示，为牢固支撑每一块的区域，全部的花柱都是量身打造，而且每一根花柱都是独一无二。一根根的钢构花柱撑起了高雄车站整个天棚。总计有79座的花柱伫立在新高雄车站中，目前最后1座已经就定位，未来它们将会成为这片云朵天棚最坚实的支柱。我们这个天棚的工程呢，从106年4月开工到现在，那79支的花柱呢，在这个月呢3月6号呢，我们最后1支的花柱呢，吊装定位，那后续呢，我们最后。天棚呢，最后的40吨的一个钢构呢，也会陆续的来一个完成。那整个天棚的一个外形呢，就会成型了。整个车站天棚的钢型结构重达11370公吨，79根的花柱牢牢撑起这片庞大的巨物。而且为了配合每区域的承载与负重，每根花柱的规格设计都不一样，没有一根是完全相同的。那这个花柱呢，因为由它去分担的各区域的一个重量的不同，以及它所在的位置的一个不同呢，79支花柱的一个构造形式呢、造型呢，完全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总共是有79种的一个造型哈。那我们的花柱呢，有的是从地面G+1直接上来支撑天棚，那有的是从我们U1下城市的一个广场呢，那直接升上来去支撑我们那个天棚的一个重量。花柱就定位后，后续就准备将最后的钢架结构上梁。一旁原先被鹰架包满的旅宿大楼也脱去了满是支架的外皮，露出了整片的玻璃帷幕，看起来很是壮观。我们这个天棚呢，刚刚有提到最后的40吨的这个钢构呢，就是为什么会到现在才去做吊装哦，就是主要作为我们这个后面这个旅馆它吊车站立的一个吊装的一个位置哦。那我们的旅馆呢，在今年的2月呢，完成了外装的帷幕的施工，那鹰架也拆除了之后，才把这一块区域呢让出来给我们的天棚去做一个吊装。因为花柱已经全面就位，车站的下层广场也正在进行着敲除隔墙的作业。未来整片广场将会全部串联，旅客可以360度环面入站。车站工程长跑多年，已经进入了终局阶段。79座花柱朵朵开，也为这座雄伟的建物添下一笔里程碑。记者孙军高雄报道。因为暖冬，今年大树玉荷包的开花率只剩大约6-7成。不过幸好年前有寒流助攻，有助开花，但接下来还得面临考验，因为清明节前的风雨都可能影响产量。在大树区的路旁，随处可见一棵又一棵的玉荷包树，上头结了一束又一束的花，花上一只又一只的蜜蜂忙着采蜜，希望可以结出一颗又一颗的玉荷包果实。不过今年遇到暖冬的关系，开花率偏低，恐怕会影响结果收成。去年它冬天它冷的比较时间比较长，冷的也比较冷，所以它开花率多9成多。那今年气候算比较暖冬，所以它的开花率就像一般6-7成左右。虽然今年是暖冬，但好在遇上了农历年前后的寒流，气温骤降，有助于玉荷包树的开花。虽然比不上去年的9成，但目前6-7成左右的开花率已经算相当不错了。过年那个寒流来，会大概有增加3成左右的开花率。所以本来暖冬更低。本来预估3-4成。虽然寒流帮了大忙，开花率从3-4成大幅攀升到6-7成，不过接下来还会面临考验。清明节前春雨
南风强度都可能会影响最后的结果。农民今年的收成能否更好，就只能期待老天爷的眷顾了。因为早果率要到清明节的时候才可以知道早果率是多少。那因为开完花，现在是开花期嘛，到早果这一段时间，第一个就不能有下雨，因为授粉嘛，你如果下雨的话，就粉都掉光了，就没办法去早果。然后也气候这样子算正好，不是很冷也不是很热，早果率目前来讲应该会多。每年大树区的凤梨文化节都会吸引不少人前来共襄盛举，但今年究竟能有多少的产量，还是得等到清明节过后才会比较明朗。记者钟王佩、庄淑婷高雄报道。基隆市议会临时会期间，针对青年电动机车专案的资费太贵，或是没有旧机车之下，希望市府能够将申请的条件放宽。对此，基隆市政府也特别召开说明会，说明最新放宽的条件，从3月29号开始申请。记者会现场，基隆市环保局长马仲豪特别说明，针对议会对公益电动机车方案的建议，市府从善如流，希望做好基隆近零碳排，并回应民意，把市民的福祉放在第一优先。这次条件放宽的专案，堪称全台力道最大、最优惠的补助方案，减轻年轻人的负担更有感。我们非常谢谢这次基隆市议会不分党派的议员对于公益青年电动机车计划的关心。那我们也在3月29号会有一个全新的方案出炉，也非常谢谢议会在这一次议会期间，针对我们的月资费还有相关的门槛，都许多的民众也都透过议员表达，希望能够尽可能的放宽。所以在3月29号之后，我们会有这个具体的放宽的相关的计划。首先呢，我们目前的6个资费方案，我们会全面调降。同时呢，我们还特别提出了2种资费方案，是直接降到0元。换句话说，民众除了车体本身就已经免费之外，他如果选择这个0元的月资费方案，未来他的月资费也都不用再付钱。同时呢，为了鼓励汰旧换新，我们也希望民众这个能够汰换他家里的老旧燃油机车，如果他愿意提供的话，环保局会额外再补助1万块的这一个补助金。那同时呢，这一次我们也放宽了相关的申请年龄，这次议会也很多都提到了这个部分。我们的申请年龄在基隆市的市民会从20岁到45岁都是可以申请的年纪范围，所以呢，也请大家符合相关资格的申请人，能够在3月29号以后尽快来申请加入我们基隆市电动机车的行列。这次也邀请到出生于基隆八斗子、粉丝超过55万人的新生代 KOL 许悦担任活动代言人。他觉得这次的放宽条件相当有感。对我个人是觉得呢，真的是非常的幸运，基隆的孩子们非常的幸运，因为在其他的县市都没有这样子的优惠，所以呢，我觉得基隆的孩子们一定要赶快去申请。就是因为很多人都会骑机车上学啊，或者是到各个县市去旅行之类的。那基隆市推出的这个方案，真的非常适合年轻学子们。基隆市环保局长马仲豪也特别强调，很多年轻人反映没有旧车可以汰换，因此这次也放宽了这个部分。我们在过去的计划，我们有一个条件是大家要提供一辆这个老旧的燃油机车，在3月29号之后，无论您家里有没有燃油机车，您都可以来申请电动机车相关的补助方案。但是如果您家里面有一辆燃油机车是可以汰旧换新的，那环保局会额外再补助1万块的汰旧奖励金。如果民众想要知道最新的公益青年电动机车补助详情，可以洽询环保局的服务专线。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喜乐，我是郭文琪，我们再会。